一下，你车开比较久，那时候换。谁？哦，他慢点开好久哦。你慢点开，靠边，他一直倒退啊。不安了吧？闪大灯啊！好屌，刚刚要撞个，哎，像个白痴一样。妈的，智障来的。对，有。他耍宝哎。离他远一点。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他妈智障哎。看，这人白痴呢啊。刚刚真的给他冲高。我想说他干嘛一直往后啊？像极了白痴。撞高又有故事了。刚撞到我就无言了，我们就会吊在这里了。对啊，不能动，等警察来。对，会吊在这里。警察也没有办法。然后后面的就出不去了。警察也不能搬，私人停车场。